是根，早是晨，两种犹如镜上灯，能够净除光属线，心导专望尽极真，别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若在心，殃在身，故须愿速更柔忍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其谈灵无杂数，欲觅生成狮子腹，尽林间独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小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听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熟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听学问，亦曾草书寻经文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图智慧，却被如来苛责，属他珍宝有益，从来蹭蹬绝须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后。永庆节错之解，悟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与智慧，亦无知亦小孩，通权指上生死解，只为月往师风，跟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横竖在，机逢王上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陀，在欲寻禅之建立，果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无生，故无生早时成佛于今在，师之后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此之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，有2比丘犯云沙，玻璃云光增慧劫，维摩大士顿除于，犹如鹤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上，妙用尘沙也无极，四供养10劳万两黄金亦消等，本古最深未足酬，一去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胜，尘沙如来共振，我今解此与一之，尽受之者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自彻？大象不游于附近，大物不居于小节，莫将广殿放方舱，未了如今为君绝。通诵弥勒救苦真经，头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好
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曹兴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苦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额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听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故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元教，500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弘法显神通。扯起早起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，肃清诸恶挂甲钉。大救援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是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云太保，阿弥陀佛。时空一空再空再空，四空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10手。爱祥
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名张志尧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至岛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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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那今天后学就学习到这边，感谢。